Hello， 大家好。就应该大家最近都可能有关注过，李易峰的这个事儿啊。然后刚好有粉丝跟我说，想听我聊一下关于李易峰的这个所谓的事件吧。就然后后来我想 ，OK 啊，那有热度为什么不蹭一下呢？所以今天就来聊聊关于李易峰的这个事儿。首先，其实我对李易峰这一个明星不是特别的了解。我最早知道他还是我妈跟我说的，就是觉得李易峰这个小伙子长得还不错什么的。然后我就去看了一眼他的样子，然后说实话，他没长在我的审美上，而且他的。我觉得他眼珠子长得有点奇怪，说不上来是啥吧，就是怪怪的这个人长得，我觉得他反正可能没有在我的那个圈子里吧，我关注的那个方面吧，反正没有看过他的什么作品。然后我唯一知道他就是有曝光的，就是好像很多什么春晚啊乱七八糟央视的一些节目都会请他去唱歌什么的，对，然后。他竟然是《家有好男儿》出来的，我看过第一季，当时那一季就是薛之谦参加的那一季，然后当时我觉得印象深刻的就是薛之谦跟另外一个人他组成了一个组合，叫什么千钧一发还是什么什么，反正就是他和另外一个叫君君的人然后组在一起了，一开始然后要出道来着，但后来他就分开了。但是我记忆犹新的就是那个君君，他的那个他的本名叫刘君临，反正巨帅，对。但是没想到李易峰竟然是这个节目出来的。上一次对李易峰这个人有印象还是朋友圈有人发他参加那个 Prada 的 show， 然后他是走秀，对。 anyways， 就反正李易峰这个事儿就是一夜之间然后就被刷屏，然后各种什么热搜什么的新闻什么都在报道嘛。然后我就稍微去查了一下这件事情的一个发展的时间线。网上比较官方的是这么说的，说是9月2号的时候有网友爆料说他嫖娼然后就是反正是会爆料他的一些相关信息，然后当天他就开直播澄清了。但其实有人说其实很早之前就他就已经有过嫖娼的这个事儿了，但是被压下来了。然后9月10号的时候先是什么最高检删了他的一些信息，然后又是什么央视的中秋晚会的那个节目把他给去掉了，然后网友可能发现了觉得不太对劲儿什么的，然后当天他的工作室还发了一个声明，那个意思就是澄清一下，就辟个谣什么的，然后9月11号就被抓起来了。就9月11号当时说什么呀，北京警方通报他就被刑拘了就是因为他涉及了嫖娼且他自己还承认了是吧。然后接着就是什么各大品牌跟他就开始解约呀什么什么的接踵而至，大概是这么一个时间线的一个走向。怎么讲啊，我觉得明星被曝嫖娼近几年是一个很就是很频发的一件事儿，然后作为一个普通老百姓看到这个事儿，就是我们大家聊的时候吃瓜的时候就第一反应就是他一定是得罪谁了。我觉得这件事这一类的事情在娱乐圈发生的频率肯定是很高的，通常情况下都可以被一些人呐、一些事业压下来呀、或者是平息这个风波的。且其实嫖娼这个事儿他刑拘，他就是需要刑拘和罚款，他不需要被判坐牢什么的。他其实和吴亦凡那个事还不一样，他没有涉及到什么什么强奸之类的这些事儿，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明星他如果被曝嫖娼还挺惨的，就他的这个演艺事业就被毁了嘛，对吧？我也有上网去搜一下关于他这个事儿的一些爆料什么的，然后今天被爆的很那个多的就是他和一个网红的一些来往什么的，是吧？然后看完那个网红的一些，就反正是网上写的啊，真假我不知道，但是这是我在网上看到的。然后那网红写的那些东西，那个意思感觉其实就我个人感觉，他俩其实就是约炮，就怎么讲？然后突然我就想到说，那嫖娼和约炮区别在哪儿啊？那
约炮名义出来见面的，那后来我想给他花钱买点东西之类的，这种那叫嫖娼吗？叫犯法吗？然后我就特意去做了一个 research， 就是特意查了一下相关的一些内容啊。然后先说到底什么叫嫖娼啊？哎，百度百科是这么说，说嫖娼是指以金钱财物为媒介与他人发生不正当性关系的行为，即非法的性交易，建立于金钱交易上的性关系。嫖娼在我国受到法律的禁止，属于违法行为。他是这么讲的啊。约炮其实是属于本质上是属于个人私生活的一个选择，那他可能基于的可能是一些情感啊，或者是身体生理需要等等情况发生的一种双方自愿的性行为，叫约炮，对吧？然后说我国法律不禁止成年人之间的自愿性行为，但是我又一想，其实你约炮的话难免也会花钱嘛，比如说开房什么的。然后又搜了一下，网上是这么说的，男子在约见过程中所发生的吃饭开房费用属于日常生活的正常费用，与是否卖淫嫖娼无关。男人在约会过程中给女人买的礼物或者微信红包，当然不属于用金钱或财产作为性媒介的情况。所以其实说白了就是目的性的根本差异吧，就是说两个人如果他俩的发生性行为是为了就是一方是为了赚钱，一方是为了获得性服务，那就是嫖娼。那如果两个人他不是以金钱为目的的性交易，它可能会涉及到一些其他的东西，解决一些生理需求，亦或是可能它会有情感的需要，或者是一些刺激呀，寻求一些刺激之类的，然后和他人发生性行为的话，这个不属于违法行为，它就广义的叫为约炮，是吧？然后我们就说回来啊，今天网上一直在报的说李易峰跟这个网红的事儿。反正我看这个网红说的那些东西啊，就看出来这两个人首先肯定不止一次，且他俩其实会有一些除了性行为之外的事情发生，感觉他两个人还是会，反正在我看来有点像是一个长期固定炮友的感觉。所以我会觉得说，如果只是看这个网红的状态，当然我也没法说人家真的就不是为了金钱交易才提供这些服务或什么呀，我没有任何个人攻击呀，我只是通过一些网上看到的信息来跟对这件事情表达一下我的看法啊。反正我看到这个网红的这些发的这些东西之后，我不会觉得他特别属于一种嫖娼行为，但是当然新闻也说了，说这个李易峰是承认多次嫖娼，所以可能他真的是有一些证据去看他就是用金钱去获得性服务的。对，然后我又一想，我说那明星或者说公众人物他怎么解决性需求呢？我突然觉得明星还挺惨的。首先就是比如说作为什么流量明星啊，他们可能不敢搞对象，因为可能搞对象会影响他们的流量，可能他们的粉丝对这个人的幻想就会破灭，所以他们一般不会轻易去跟别人确认一段关系啊，搞对象这种，是吧？而且其实对于明星来说，他们自己的生活可能就是很忙碌那一种，可能也没有太多的时间去经营一段感情，所以他们通常不会选择这个方式来解决性需求，对吧？那除非你真的就碰着了你喜欢的人了，然后可能这个明星就会跟其他人去搞对象之类的吧。那你就说那明星还能怎么解决性需求呢？那就是很普遍，最近都是什么明星跟网红在一起啊，什么那个谁谁谁什么夜宿了一个什么网红家里，乱七八糟的。然后我发现明星可能挺喜欢跟网红在一块儿，什么什么，对吧？那是约炮不知道，但是我觉得明星肯定不敢约炮，因为他作为一个公众人物，你约炮跟你嫖娼都会给社会大众带来一个不好的影响，也不是社会层面普遍所宣扬的一种价值观，对吧？所以明星也不敢约炮，更不敢嫖娼了。你看嫖娼它属于违法行为，对不对？那你说明星还能怎么解决生理需求呢？但其实可能有人说了，说明星他获得的比普通人要多得多，他比普通人赚的钱要多得多。但是我会觉得，同样他得到这么多，他也付出了很多呀。我个人而言，我会觉得明星是一个特别特别惨的
工作，他背负的东西太多了，是他有钱，但是他内心承受的压力呀，还有很多扭曲的东西，我觉得是常人无法想象的。反正我作为一个普通人，如果你给我一个机会，给我一堆堆钱，然后让我去当一个所谓的明星之类的，我不愿意。我觉得他们没有自由，他们没有自己，他们失去了自己。然后其实现在我觉得应该也有吧，就是什么外围呀，或者是一个，反正我觉得可能是存在的，因为我其实对娱乐圈不是很了解啊，但是我觉得肯定是存在类似的一个专业团队之类的，他们会运营一个所谓的什么外围圈子啊，或者是好听点一个网红圈子啊，然后为这些明星提供一些陪伴的服务，我觉得肯定有，而且我觉得肯定就是会签一些保密协议什么乱七八糟，就是会安全性私密性会做得非常好。所以我为什么说明星突然被爆肯定就是得罪什么人了，因为这种事儿太普遍了，对吧？而且其实你也不难看到很多明星最后可能跟一个网红就结婚了，所以我觉得很有可能就是在一什么局上，然后是一网红，然后本来可能就是为了约炮，或者就是为了有一个什么提供一些什么什么陪伴服务之类的吧，然后可能就有感情了，就结婚了之类的都有可能啊。哎，所以我作为一个普通的人民群众，对于这一类的事情，我个人就是觉得他倒霉。其实我还挺想聊聊明星的这个角色的，因为刚刚我也提了，我觉得明星其实是一个高风险高投入高回报的一个职位，而且我觉得就是很多人可能只看到了他很赚钱，他有名，他知名度很高，他得到了很多一般人得不到的东西，对吧？但是其实你另外看啊，就我觉得明星为什么我会觉得做一个明星很惨啊，是因为你看到了所有东西可能都是假的。就尤其是我有时候朋友聊天跟我聊到一个一个什么什么明星，跟我说哎呀他人特别好，什么哎呀他性格特别好，我当时想说这些都是假的呀，就是我不否认可能有真的啊，我也不否认可能真的是有一些真的有实力的人在努力的做事情啊，但是大部分所谓的这些流量的明星啊，他呈现给你的东西全是告诉你的人，就是所谓什么人设是吧，就是说白了就是他背后运营了团队，希望他营造出来的是那样一个状态给到公众，然后获得公众的喜爱来获得所谓的流量，是这个状态的。所以我会觉得明星他是一个没有自我生活的人，他就是一个被支配的人。而且其实我觉得明星就是所谓这些公众人物啊，这些流量什么什么小生啊，什么小鲜肉啊，这些人啊，他们其实就是因为不都说那个每一个流量明星背后都有金主爸爸是吗，所以我觉得他们就是他们金主的难听点说就是嫖娼对象啊，就是有点像一生物链，就普通老百姓可能在这儿，然后这可能是所谓那些流量小生啊，什么那些明星啊什么的，再高就是资本运作者啊，就是再高可能就是一些对吧对啊，所以就是一层一层往下控制啊。虽然你这么看底层老百姓是最惨的，但是底层老百姓是最无知的，我觉得无知就是最大的快乐，你明白我的意思吗？对啊，所以我觉得明星挺惨的，就是感觉是那种你这一秒你就被捧上了一个特别特别高的地方，然后你什么什么都有了，你觉得什么人都不如我自己，下一秒你可能就被打的什么都不是了，我觉得很恐怖。所以真的李易峰这个事儿，其实我一直都不是特别关注这娱乐圈的很多八卦新闻什么的，明星其实自己本来背负的东西就很多了，然后突然一下子变成这样，大家可能还会去说他们，那没办法，毕竟他们就是公众人物嘛，所以当你做出了一件违反道德尺度的事情，肯定要被大众所谴责的，肯定是这个样子的。所以总体来说的话，我没什么立场去评论这个事儿，只是跟大家聊一下我对娱乐圈的这种出现明星嫖娼的这类事情的一个看法吧。这是我第一次在我的频道聊这种什么所谓社会热点这种事情，不知道你们怎么看吧，然后有什么想法可以在下方给我留言，如果有什么其他想听的内容也可以给我留言。 OK， 那就到这儿呗。Peace。